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居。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第25届金视奖颁奖典礼。中嘉集团入围29件作品，抢下入围作品中近半席位，打破了往年入围数纪录，最终是勇夺了4项大奖。年度系统要进奖，得奖的是港都公共论坛节目奖，得奖的是高雄现场港都有线电视。创新服务奖的得奖者是双子星。启源奖得奖的是杜怀胜。第25届金视奖颁奖典礼上，中嘉集团创下入围作品数新纪录，最终拿下4大奖项。本年度所属集团推出新服务，提供多元串流服务，提升客户的欢迎经验。媒体素养深耕社区，其中中嘉宽屏港都荣获年度最大奖系统跃进奖，从硬体建设到服务提升，全面升级，获得评审肯定。港都新闻今年荣获系统跃进奖，我想实至名归。在每一年港都都历经了所有的一个年度计划，我们年年的挑战自己，希望不管从工程技术，或是从地方节目新闻制作跟公益回馈上，都能够回馈到我们的高雄市民。双子星推出的360度街景服务，结合媒体视读课程，展现创新实力。那让我们双子星在今年可以拿到创新服务奖。那今年我们最主要推动的内容是我们用360度环景的技术来拍摄我们台南市的一些相关历史跟文化的景点，那把它运用到机上盒上面去，那可以让我们的老人家可以在家里面就可以透过机上盒环游我们整个台南市。中嘉宽屏北建首度挑战制播地方文史纪录节目《墓之物语》，深度探讨桃园龟山第一公墓迁葬议题，获得企编奖肯定。《墓之物语》这个节目，它就是从墓葬去切入，介绍桃园在地的文史故事。那我们呢，其实从无主墓做到家族墓园，从清朝日治时期到民国的，其实都有。那其实这中间过程中，真的是企划选题比较困难啦，因为包含像无主墓的部分，很容易就是做着也不晓得到底会不会有个结果什么之类的。然后呢，有一些议题也比较敏感，也要真的是受到很多学者或者是公司的支持，还有团队伙伴的协助，才能顺利完成这次的节目。中嘉宽屏港都高雄现场以深入的公共议题讨论，荣获公共论坛节目奖。我们高雄现场的节目其实是有许多的节目来宾，那包括公部门，然后民间单位跟学者。那我们是把高雄的声音在地发展，等于说是告诉大家这样子。那这个节目会得奖，其实是有很多幕后的人员在配合，才能得这一座奖。那是很感谢公司给我们这一次的机会。中嘉集团强调自制内容与地方深耕，今年金视奖的优异表现，展现有线电视业者的深耕在地创新与永续经营。这一次在金视奖，我们一共入围了29项。那今天的颁奖典礼，我们也感到非常高兴，我们拿下了最大的奖项——年度系统跃进奖哦。那我觉得这对于中嘉集团所有的团队是一个很大的肯定哦。这几年产业面临影音串流的冲击，以及收视户的转型哦。有线电视经营其实大不易，但是我们持续我们追寻永续经营。那永续呢，我们认为就是在困境中依然坚持，所以我们会继续用影像来记录地方，为这个我们的经营区内的所有的收视户提供最好的收视品质。去年一整年，其实我们做了蛮多这个创新的服务，比如说我们做了这个机上盒360度的这个环景的旅游节目，那也带给民众不同的收视体验。那港都的部分，我们也获得这个系统跃进奖。那这个谢谢这个评审委员给予这个港都的肯定。那我们会继续的努力，然后把这个收视户的品质提升更好的品质。那也会持续在创新服务里面来积极的用心服务。
从技术创新、服务提升到内容制作，让在地被看见。中嘉集团在数位转型的时代中，持续扮演地方媒体的重要角色，发现在地的真善美。记者黄日升、蔡小军、黄少明、丁克宇采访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高雄车站出现了一片迷你水乐园。交通部铁道局在北侧1楼广场设置了喷水广场，冰凉的水柱刚好可以迎阵南部的高温。如何让人气持续呢？也成为营运单位的新考验。工作人员们正逐步将施工围篱拆除，继续将大型栅栏一片片的搬离现场。一大早，每个人的手上都停不下来，需要抢在中午前完成整理作业，因为高雄车站即将迎来全新的特色亮点。一条条水柱从地面上喷了出来，高雄车站的北侧1楼广场出现了一片水乐园。面对南部炎热的夏日，刚好可以消暑一下。路过的旅客也都觉得相当特别，有特色很好啊，然后有水也很好啊。它可以玩的话，会蛮想玩的。觉得还不错啊，因为现在天气很热嘛，所以如果有个乘凉的地方或是戏水的地方，其实对夏天来说会比较凉爽一点。但这里毕竟是车站的出入动线，路上设置喷泉，也有家长会担心小朋友玩水过后该如何进行梳洗，因为车站下方的盥洗室都有好一段距离，清理上可能会不太方便。因为这边是车站，不是那个休息的地方，所以家长不会让他在这边玩水。会担心。对，因为要换衣服不方便，因为他们是这里是交通的转运嘛。其实高雄车站的厕所，它在整个站体的2侧的最尾端哦，所以其实对以盥洗来讲的话，我觉得会相对不方便。然后再来就是说，对一般的民众来讲，他可能到车站去上厕所，结果发现有一群小朋友冲进来，他是因为刚刚玩水要去做盥洗的话，其实可能也会觉得蛮冲突的哈。除了新增喷泉以外，中央上层广场也安装上了全新座椅，下方广场的管风琴艺术装置、听侦器也已经就位。铁道局准备了6项装置艺术以及喷水广场，为高雄车站增添新亮点。但新鲜的景点吸引人流过后，后续接手的台铁公司该如何延续人潮，恐怕也是未来要面对的课题。不管你做这些所谓的配套做的怎么样哦，你还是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民众来这边玩了喷泉、看了大时钟、看了装置艺术之后，他还能去哪里？好，就是说我们原本站体上方设计的这个商业大楼的这个未来可能会是百货公司的地点，它的这个招商好延期又流标的情况之下，我觉得这种比较是配套性的这种措施，它还是会面临到主要客群来到这边之后，他要做什么事情哈这个挑战。新的高雄车站整体工程已经进入尾声，随处可以见到许多小巧思设计，但后续如何发挥最大效益，还有待后续营运单位的规划与执行。记者孙军高雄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台南市玉翅忠义堂主祀台湾少见的马府千岁，历史上的确有这一号人物哦，就是马援将军，而且常听到的老当益壮、画虎不成反类犬，都是他所留下来的哦。创设于1956年的忠义堂主祀马府千岁，其中的灵为马援将军，又名福波将军。据了解，仅在苗栗宗祠有拜，且形象都不同。而忠义堂的马府千岁，并非分灵自任何宫庙，是早年马府千岁无预警降机在范金河身上，替范家子孙解决身体不适。因为我的阿嬷吼，伊足信的，伊跟我讲吼来甲落香来邀请伊马府千岁，伊搁再来落驾吼来看会当我。大阮厝，大阮厝来甲安置，来甲奉祀。迄个时阵，阮的故事就是伫点仔铺这点庙后吼。全台首义现城隍庙还特别进献金匾福波，另一块金匾金盒是范家第一代子孙进献，因为范金河仙逝之后，追随马府千岁，后敕封为范府中军。不过说起马援将军，在历史上的东汉确实有这号人物，也留下许多经典名言。伊是一个武将，我若讲伊是后汉光武帝刘秀的丈人。《后汉书·马援传》内底吼，写作详细，介济就是伊什么一句啥。马可裹尸还，这句应该大家拢定来在听。丈夫为志，穷当益坚，老当益壮。
以及借兄子严敦书家训当中的画虎不成反类犬，都是他的金句。今年新庙堂才刚落成，香火有归，堂内执事委员会出钱出力，后代子孙延续传统之志，共同在南台湾发扬福波将军信仰。即讲收海滩的报道。接下来带你来看桃园市平镇区22公园正式动土，预计公园与道路同步启用后，将大幅提升区域交通与生活品质。桃园市长张善政与议员、里长及工程团队齐聚一堂，手握金铲铲下第一土，象征平镇22公园正式启动。动土仪式于8月11号举行，现场气氛热络。公园基地位于三丰里与福林里之间，临近三丰国小及附设幼儿园，交通便利，串联台66线与4到113线，具备服务学童、亲子与社区居民的优势。半年以后，公园好了，路好了，我们这边乡亲朋友应该会多一个公园，尤其是给小朋友最好的去处。所以在这边，我要拜托我们的工程团队要如期如职的把我们的公园完工。公园将导入全龄共享、生态友善、无障碍等理念。东北侧设有广场及阳光草坪，东南侧有学校专用的接送广场，中央为主要活动草坪与分龄游戏场。西侧规划生态草坡与无障碍坡道，北侧增设人行步道与2处 U-Bike 站点。而22公园工程总经费约新台币2700万元。预计115年5月完工。同步进行的北侧8公尺都市计划道路工程，全长约125公尺，该工程总经费约新台币1257万元，已于114年6月开工，预计114年10月21号完工。道路完工后，将衔接校园与东风路100巷，强化出入动线与串联。这个公园是我们在地的议员朋友、里长朋友和乡亲期待很久的公园，是一个中小型的公园，但是却代表了我们乡亲们很大的期待。我们在半年以后预计会完工，配合旁边一条新辟的8米道路，现在已经开工，今年10月也会完工。相信公园和道路完工以后，我们这边的环境会变得更好，给我们这个平镇乡亲一个更好的居住环境。市府表示，而22公园完工后，将成为平镇融合休憩、教育、自然体验的社区新地标，提供安全、友善、永续的公共空间，带动整体生活品质与区域发展。记者李成浩桃园采访报道。已经隶属北关处管辖的情人湖风景区到底状况如何呢？基隆市议会特地安排考察行程，北关处强调将打造4种语言的智慧风景区。北关处长陈玉川强调，将把情人湖风景区打造成为中英日韩4种语言全方位的智慧风景区。未来只要透过手机，就可以直接在景区内进行4种语言导览介绍。我们跟东北角在基隆的2端，东北角跟我们北关是被赋予智慧景区里面，第一个要做到4语全方位的这个服务。因为我以举例现在我们除了这个邮轮客之外呢，其实以野柳的这个的人力来讲，有75%左右都是外国人。台湾人在野柳地区出现的呢，大概只占到不到25%，像以1到6月份大概只有21%左右是本国人，其他都是外国人。已经隶属交通部观光署北海岸及观音山国家风景区管理处，简称北关处管辖的情人湖风景区，到底目前状况如何呢？基隆市议会特地安排考察行程，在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文化观光局长江婷梅等人陪同下，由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带领议员们现场考察，关心包括蛇类出没的问题。这边的溜比较多，就是有记者毒蛇啦，非常的多，所以说在这边我很怕意外的事情发生。因为刚才所提到的蛇的这个部分，我们都是跟县市政府合作，因为我们这个是观光单位，蛇还不一定能够全部都抓，它可能它本来就是生态的一环，是我们到底要让它，还是它要让我们？
以及情人湖湖水减少是否要清淤。除了说我们周边那个绿景漂亮以外，湖也是最重要的一个景点。但是我们现在已经发现说湖水已经少了1/3，所以在当地的里长跟理事长来建议说，是不是可以把我们的湖底能够清淤干净一点，让我们的雨水能够更充沛。不要说一直在处理，只是不知道说就是关于像清淤的问题的部分会怎么样来就是进行就是后续的恢复，对地方反映这个问题的恢复啦。因为我们遇到的是里长一直跟我们回，不知道怎么回复他。已经非常稳定，生态非常稳定的这个地点，我们尽量做到不要再让它变成是工地。如果用清淤，用比较自然的方式去做清淤的这个方式，维持这里的所谓的旅游环境才是有利的。这也是我一直在跟江长还有之前蔡处长一直在谈，稳定的这个部分，我们其实是加成。和情人湖风景区是否要连接外木山海龟岩一起行销观光呢？不是说情人湖这个地方可以串联我们刚刚去看的海龟那个地方一系列的，有没有什么未来的？我其实有旅游客在讲说这个地方非常的棒。那未来我们到底要创造更多的这个视觉美学的这个部分，或者是服务设施，我们会经过会勘之后，会来去做一些后市的这个前置的这个作业。那这里其实是一个非常讲故事的这个地点期待后续我们跟江局长这边的合作。除了议员们关心的问题，北关处长陈玉川也请基隆市政府协助，是否可以一起克服规划打通从外木山到海科馆的自行车道路线，更以观光人的立场提出，应该鼓励年轻人回乡创业，复兴基隆市中心区的委托行商圈。对此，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也回应，市政府已经有在规划忠义路周遭整体商圈的再造计划。我们观光圈本身呢，其实非常看好基隆段。我说我第二个愿望就是我们的委托行商圈，一直是我们国际组想要去做国际行销的其中一个点。那我们都觉得说这个部分有赖于局长这边是议员朋友们共同来帮我们把年轻人找回来，或者是说能够把这些店租给有兴趣的年轻人来去做一些创业，让人能够回流。他们都做得非常的好，那真的很谢谢北关在这段时间的协助。我想我们后续还是有持续，像刚刚也有提到委托行业，我们最近也在做这个忠义路，整个忠义路也希望把游人客留在我们这个港区这个地方。那看起来我们其实过去有很多都需要跟这个我们北关一起合作。除了景区内各项问题，北关处也在景区内休息处引进一家贩售饮品，也可以让游客休憩的商店，布置得相当精致，让议员们也非常称赞。记者吴俊松基隆采访报道。中嘉宽频与台师大联手举办手机影像制作工作坊，除了介绍媒体禁用与公用频道的重要性外，也教导大家如何用手机拍摄与使用剪辑软体来制作。一起来看看学员们的作品。如果历史会说话，这栋静静立在青田街的老房子会告诉我们什么呢？这个问题，我们还是来问问它的建造者足利仁教授吧。在学员的编写、拍摄、剪辑下，历史建筑青田76的原主人足利仁教授重现，向世人介绍这栋近100岁老屋的迷人风貌。这是由中嘉宽频携手台湾师范大学所举办的手机摄影制作工作坊，吸引了36位学员参与，在专业讲师的教导下，学习手机拍摄与构图技巧、影像叙事方法及剪辑软体操作，最后再透过分组实作完成一系列影片创作。因为现在很多人就是会去滑短影音啊之类的一些手机的影片嘛，那其实很多人会希望说，我们学会了手机剪辑的话，它可以随拍随剪，就是就不止年轻人，就变成更多年龄层可以更简便的去学习怎么去剪辑。2天的课程让参与的学员收获满满，从国小学生到银发族，不管是摄影小白还是专业的无人机培训考照教官，不同年龄的学员激发创意，通力合作，制作出的影片更获得台师大陈炳宏教授的高度肯定。
因为我对于手机影像的拍摄非常有兴趣，然后同学们推荐来上这个课程。那上了有什么样的收获呢？你觉得最大的收获？我觉得最大的收获是因为我们有分组，那分组的同学之间会互相团结合作，然后去想我们要做的影片。那经过讨论的中间，学到的很多彼此的优点。对。那有没有学到一些影片制作的技巧？有，当然有，因为我还是初学者，所以在前辈的领导下，我觉得学到了很多技巧，然后分享他们的一些影片制作的心得，受益良多。谢谢这次的活动。其实我会来上课，是因为我觉得我应该要再多充实一些自己可能没有去得到的一些讯息。因为我自己学的、自己看的都是我个人的想法。那我来这边学习的话呢，可以得到一些其他人他们的做法跟看法，还有他们的理解的方式。那相对我可以来这边学一些我就是以前没有过的，增加一些自己另外一个世界这样子。不仅学会如何用手机创作影像，学员们还进一步认识媒体禁用与公用频道的重要性与价值，了解如何透过公用频道关心参与地方公共事务。来上了这堂课之后才知道，原来公用频道跟公共频道是不一样的东西。对，而且我自己本人是大众传播学系毕业的，连我都没那么清楚。对，很汗颜，对不起老师。对，可是就是来这堂课之后才知道，原来还有一些东西是我们可以个人去运用的。对，然后是跟就是提供给一般民众可以去运用的一个地方。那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来讲因为我还有参加一些社团，所以这个我回去就跟我们社团的伙伴在讨论说，是不是也可以把我们社团的东西就往公用频道上面可以去做释放，去让我们再多接触到可能我们平常接触没那么好接触的群众。台师大方面表示，未来期盼能继续与中嘉宽频合作，透过推动媒体素养教育，鼓励民众善用影音科技工具，参与公共媒体制作，也提升社会大众整体媒体识读能力。公用频道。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再带你来看，客家委员会与台南人气甜点店合作，将客家元素融入冰品甜点中，推出4道蕴含浓客家元素的产品，希望让更多人接近客家文化。夏季气温炎热，这时若来上一碗冰，马上消暑透心凉。人气名店全伟家今年夏天很客家，特别推出了4道蕴含浓客家元素的产品，像是猫里红茶钻石冰杯、6卡擂茶罗雷面包、客家草仔胖，将客家文化转为创新的味觉体验，翻转一般民众对于客家饮食的刻板印象。基本上客家菜大家的印象呢，就是4闻4炒，其实是咸食大家想的大概是油咸香的味觉。但是其实客家的甜呢，是属于节庆，就是非常开心的心情那今天很高兴能够跟全伟家来进行合作，我们推出不同的款式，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客家呢也可以是走一个不同的路线，像走这个冰杯啦，还是冰淇淋啦，都可以让大家尝到不一样的客家滋味的呈现。为了呈现客家好滋味，全伟家创办人李玉特别跑了趟客家369找寻食材。客家369就是以台3线跟6堆文化，然后还有台9线下去找寻食材，然后把它幻化成不管是冰杯，然后意式冰淇淋，我们把它做成像客家的汤圆，那包含面包的运用。世界杯面包冠军师傅吴子敬也为这次的活动推出客家草仔胖擂茶罗雷面包，将客家精神揉进面团中。那我们就是把那个擂茶融到那个我们里面这个奶油馅当中。传统的，其实它在台湾应该是很多人的儿时的回忆。我小时候其实也蛮喜欢吃这个东西的，尤其是里面那个巧克力奶油。那我们这次就利用了一些这个客家的食材，把它做成甜的。全伟家今夏很客家系列产品，从即日起至9月18前，在全伟家4间门市限期推出。喜爱甜点冰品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
同样是美食哦，带您到旗津老街，在地旗下里里长杜胜辉推荐旗津天后宫前的潮州馄饨面，非常美味，口感细致，相当有特色。旗津有美食，有小吃，有景点，很适合安排一日游。夏日里来到老街，就是要吃碗冰品消暑，以及古早味的番茄切盘。也有民众喜欢老字号面店，口味细致又有特色。你就来这里玩水啊，然后吃冰，然后吃烤鱿鱼啊，都还不错，大家可以来这里走看看。它这个潮州面就是吃起来蛮好吃的，它里面有很多啊，像那个鱼丸啊，还有馄饨啊，还有很多小菜啊，都不错啊。旗下里里长杜胜辉推荐旗津天后宫前潮州馄饨面，招牌干面是必点美味，碗中的细面是当天手工制作，再淋上肉燥、瘦肉条等，美味可口。你像在那个旗津天后宫前面有一间那个潮州馄饨面，哦，那是本人特别推荐的啦哈，因为它的历史好几十年了啦，而且它的口味种种部分，这就有带大家去品尝啦哈。那来旗津的话，不妨，大家应该都很知名的啦，就是旗津的烤鱿鱼啦哈，这是也是非常推荐大家来旗津，好，值得品尝的一道那个美食啦哈。然后在那个旗津天后宫后面，哈，还有一间也是历史悠久的，我们那个旗津的那个番薯碰啦，碰嫂的番薯碰啦。那也是非常道地的我们的乡土的小吃啦，也是非常建议大家来旗津值得品尝的一样。街上满满的新鲜海产，还有一摊又一摊香喷喷的烤小卷，这些都是来旗津老街必吃的美食。来旗津一定要吃饱饱，玩透透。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有一种鹅叫做阿婆怕你饿，在高雄幸福川边有间开业60年的小吃店，以料多到几乎放不下的卤味饭，传递着阿婆对客人们的关心。不到中午12点，摊位前已经大排长龙。这家在幸福川边的三角窗小店，从老板娘23岁起开始经营，以价格便宜、分量惊人的美食陪伴了无数客人长大。我大部分拢食炒饭、炒面较多啦，分量是十足。假如像恁这款的查某，会当食2/3，就算已经袂歹啊。汤免费附赠，你啊看安尼这头家娘有佛心无？平常时是人去就足济啊啦，因为我袂俗啊，我就想讲这拢学生啊，这拢学生较济啊，因为这座路拢较早拢学生，拢规堆拢学生，所以阵我徛伫遐，我迄阵毋免输的钱啊，我就袂较俗啊。堆成小山一般高的餐盘摆放着各式卤味，豆干、卤蛋、海带、粉肠，就连猪耳朵都能一次品尝。这样一碗满到配料快要放不下的卤味饭，不仅价格便宜实惠，还会随餐附赠清汤。有时常来，因为我在附近工地工作啊，卤味饭啊，很好吃啊，什么都很好吃啊，1小70块啊，还好啊。快60点了，拢卤味饭较济啦。迄阵啊，有一个讲伊要食，伊讲要食卤味甲饭安尼啦。我讲无好啊，我甲你用饭下一边卤味一边，那怎啊改落去做卤味饭安尼？迄是拄好人客讲安尼啦，咱用嘛无想到迄啊。经营一家子的在地老店，这里不仅承载了饕客们记忆中的好滋味，老板娘李阿婆更是以一盘盘美食陪伴众人长大，让小店多了一份难得的人情味。记者周福庆、李品荣高雄报道。再带您到新北市中和区保健路市场吃面线，没有浮夸的装潢，华丽的招牌，只有一碗淋上蒜泥与辣椒的传统面线，成为在地人的早餐首选。走进中和保健路的市场，一股浓郁香气迎面扑鼻而来。没有浮夸的装潢，没有华丽的招牌，一碗淋上蒜泥与辣椒的传统面线，就是在地人心中最安心的早餐首选。老板娘之前是护理师，因为对创业感到兴趣，4年前因缘际会下，在保健市场卖起了面线。我这边是味家大厂蚵仔面线，那我凌晨5点就开始卖，卖到12点半至1点。那有时候可能提早卖完，我就会休息了。对，一开始我其实蛮有创业，就是对事业的部分
蛮冲的，蛮敢冲的啦。那以前我是护理界。就是出身的，对。那我以前帮我们的医生，创立了3间院所，在宜安路那边，对。那我对这边的那个环境蛮熟悉的，然后还有人群啊等等之类的，对我都会去评估。对，那再来就是料理的部分，我舅舅啊，我妹妹他们都是在做美食的，对，开餐厅。那我就有去研究一下面线的部分，研究了大概2年的时间，然后才慢慢的去摸索。店里的面线口感绵滑，风味浓郁，更重要的是每天亲手炒的辣椒，面线加上特制的辣酱，更是一绝。其实我会去解锁别人家的面线，那其实我自己去研究说，面线的灵魂。比如说蒜泥、辣椒，那我们辣椒真的是一绝的，是我自己亲自炒的，大概炒3到4个小时。对，吃大辣的客人其实基本上都很爱我们这一支辣椒。除了坚持好味道，魏家面线也保有传统市场的人情味。老板娘熟记熟客的口号偏好，这样的亲切互动也是连锁店所无法取代的。魏家面线不只是一碗面线，更是中和人生活的温度与记忆，也诚挚邀请喜爱传统台湾味的民众，有机会不妨来中和保健路走一遭，亲自感受这份在市场飘香的美味魅力。记者肖世宏新北场报道。因为美中贸易战的缘故，中国对美国樱桃课征高额关税，使得美国樱桃转向越南及香港等地，台湾的价格也大幅下降，引起消费者抢买。进口业者忙着补货，将一箱箱水果搬下车。近来进口水果业绩飙升，全拜川普大神所致。原来因为美中贸易战缘故，中国对美国樱桃课征高额关税，使得美国樱桃转向越南及香港等地。台湾价格也大幅下降，也引起消费者抢买。以樱桃来讲的话，樱桃都比去年便宜差不多20%到30%左右，20%到30%左右。所以以樱桃来讲，就是顾客的消费是蛮高的，因为价格比较便宜嘛。那进口水果方面，那如果现在的价格又便宜，然后它的品质也不错，那当然就比较多。我们的消费者吃那个进口水果这样，无论是较高等级或一般等级的樱桃，降价幅度都非常显著，甚至比3周前跌了近30%。消费者说，以往贵桑桑的水果都买不下手，现在真的降价有感，当然要趁机多吃。红果啦，水蜜桃啊，种水蜜桃有就吃水蜜桃，迄个啥樱桃，这个时阵啊。最近比较便宜，所以蛮适合趁这个时机点来买樱桃吃这样。樱桃好便宜哦，然后那个橘子也很便宜，哎呀，进口的反而很便宜啊，苹果也很便宜，还比本产便宜耶。所以尤其是樱桃啊，哎呀，我们很喜欢吃樱桃，可是之前很贵啊，都比较舍不得吃啊。有时候大卖场还比他们贵，所以我会来找他们，因为他们是中盘嘛，所以我就会多吃这个进口的今年啊。以大卖场的空运樱桃来说，一般樱桃价格杀到每台斤160元至180元，较高等级每台斤约300元。海运樱桃较高等级也降了28%以上。拜关税贸易战所致，进口水果出现前所未有的甜价，民众不妨趁机多吃，大口品尝难得高级美味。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为了延续台湾民主核心价值，财团法人资策会、数位院携手国史馆与李登辉基金会共同推出“民主先生 2.0 数位李登辉特展”。展览透过生成式的 AI 与多模态互动技术，让已故的前总统李登辉数位重生。Prototype 民主先生 2.0 数位李登辉特展正式启动。为期2年的数位李登辉特展，在各位贵宾的祝福之下圆满启动。为了延续台湾民主核心价值，财团法人资策会数转院携手国史馆与李登辉基金会共同推出“民主先生 2.0 数位李登辉特展”。展览透过生成式 AI 与多模态互动技术，让已故前总统李登辉数位重生，以崭新的方式与社会对话。参观者可以通过生成式 AI 与数位李登辉对话，并合影留念。李登辉基金会董事长李安妮也感谢前总统蔡英文愿意出席当展览的第一个观众。
希望这个特展能让怀念李登辉的人与他温暖重逢，让不了解李登辉的人能走入他的世界。当然，今天还有一件最令人开心的事，莫过于能邀请到小英总统。他是数位李登辉天字第1号的参访者，希望等一下我的数位爸爸不要漏气，为台湾社会留下2位前总统的跨时空经典对话，以及令人莞尔的温馨合照。我希望 AI 李登辉不只是对过去的一个重现，更是对未来的一项邀请，让怀念他的人能与他温暖重逢，让不了解他的人能透过互动走进他的世界。李安妮也指出，展览不仅是科技的进步，也是民主的传承，更是数位科技与人文价值的结合。展览也特别用中日对照，凸显出李前总统与日本之间深厚的情谊，希望能跨越语言的隔阂，延续李前总统的精神。AI 李登辉特展所要传达的意念，不仅仅是科技技术的展现，它蕴含着民主精神的传承，更是数位科技与人文价值的结合。在这个时代，我们运用技术，并不是为了怀旧或保存，而是为了重构记忆、重燃思考，并为未来提供更多想象的可能。那么在语言的设计上呢，也做了一些关键的选择，有别于过往多数特展中采用中英对照，我们特别决定以中日对照为主，凸显李总统与日本社会间深厚的情谊。未来的数位对话将会跨越语言的隔阂，延续一位总统的精神，也深化两国之间的理解与情谊。民主先生2.0数位李登辉特展展览自即日起在国立台湾图书馆6楼温暖展出，为时2年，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往参观，重新踏入李登辉前总统的世界。记者肖世宏新北场报道。农历7月前夕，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推出夜间限定的末日解谜游戏，搭配丧尸出没，让民众在博物馆内度过惊心动魄的一晚。快！博物馆晚间照明全都熄灭，整批的僵尸出没，让游客四处逃窜。我刚刚被僵尸咬了，然后还是很可怕。我就算知道他是真人，我还是觉得很可怕。真的好可怕！躲过一个丧尸，又来一个。国立海科馆举办实境解谜活动，搭配丧尸环绕体验，让民众一边闯关破解谜题，一边躲过丧尸的突击。他喜欢刺激，所以参加这个。如果真的遇到他的话，就跟他讲什么话？跟他打招呼吧。白天很热嘛，晚上就带小朋友来吹这个凉风啊，我们感受这个凉风到底会多阴森的感觉。小朋友其实在前行的时候，就是他们看了很多 YouTube， 然后也准备一些影片，他们对经理已经做了一些建设，然后想要来挑战自己。游戏故事设定在一个被病毒肆虐未来，玩家们要化身为救援小队，在满满僵尸的展厅中寻找散落的30种血清元件。解到一半，用脑子思考到一半，当僵尸来的时候，你要先逃开，然后又一直跟他绕圈圈，然后你就会忘记你刚刚解到哪里。就是早上有一个海科馆，就是比较温馨一点，然后在现在就变得比较就是恐怖阴森的感觉，而且因为有蛮多紧急出口逃生都是绿色的，就看起来更有那个营造恐怖气氛。那这次的实境解谜呢，我们结合了末日的丧尸的这个体验。那在我们常设的展厅呢，都有设了非常多的关卡，邀请呢就是不同的民众在夜间呢可以来体验不一样的海科馆。会来参加这样子活动的人呢，他们基本上可能也已经很了解，就是沉浸式的这种实境式的解谜体验。那通常呢，就是我们遇到丧尸的话，就会提醒他们，就是会保持一定的距离。对。海科馆暑假夜未眠推出了1日版的体验活动，闯关最后丧尸们集体出现，大跳僵尸舞，拍翻全场。不管有没有闯关成功，对于参与者来说都是惊心动魄的难忘夜晚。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国立
瑞传统艺术中心推出第8届戏曲梦工厂，以以四革命为主题，集结6组跨界创作团队，展开一场革命性的剧场创作行动。戏曲梦工厂是传艺中心最具实验性的年度企划，今年以四革命为主题，延伸出一场回应时代、对话现实的创作行动。6组团队横跨布袋戏、歌仔戏、京剧、马戏与科技艺术，挑战既有戏曲语汇，让舞台成为革命发生的场域，邀请观众与演出者共同参与。戏曲梦工厂到现在第8届了哈，所以每一届都有它自己的特色。那今年的戏曲梦工厂可以说是自我挑战、自我革命，它向前跨了更一大步，是它不仅仅是跟剧种的合作，它甚至于是挑战科技艺术，融入传统戏曲里面。它也跟特技马戏做合作。那么呢，在这种的诠释之下，其实戏曲梦工厂它所看到的、被看见的能量会更大，甚至于想象会更多。那么过去的戏曲梦工厂，它为我们奠定了非常好的基础，所以在既有的基础之下，我觉得团队呢越来越能够想象，也越来越敢做梦。今年的戏曲梦工厂就是大胆做梦的一次，以四革命、自我革命、自我挑战、自我做梦、自我实践梦想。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戏曲梦工厂最大的精神，也是今年我觉得我看到团队最勇敢的挑战许多不可能的地方。那在此也非常谢谢6个团队，都这么的勇敢，这么的认真。那么也希望你们勇于做梦，为戏曲找到更多的想象。其实以四革命听起来像个暗语、暗号。那因为我们其实不知道今年是乙巳年，但乙巳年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大家都在看。那在这个历史的维度当中，乙巳革命是不是会被留下来，我们也不知道。但是我们可能撒下了一个种子，在未来的这个世界当中可能会开花。那我觉得每一次的戏曲梦工厂的实践，就是在撒种子，我们在藏下一些可能性，然后让这些可能性在未来的这个观众或者是现在的观众，可以从这些种子当中找到一些我们重新认识世界的方式。然后我觉得戏曲就是那每一颗最珍贵的种子。那以四革命的原来来由其实是来自于我们希望革命的这一种主动性，然后对于世界的感知可以从戏曲当中出发。6档作品首先登场的是嘉庆君梦游台湾，以电视歌仔戏为线索，重新建构新世代的历史想象。英雄制造则是用布袋戏记录剧场形式，探讨何谓真正的英雄。而接下来从前方有3岔路口的身体记忆，到闹的布袋戏闹场哲学，再到低俗话本在监狱中的非典型美学交锋，每一出戏都打破传统框架。而压轴戏出《皇上还没来的时候》，更以 AI 与京剧共舞，演绎出科技与传统之间的新形态对话。嘉庆君咧演的时阵，上清的时阵是伫咧1980年代到86年迄时阵，迄时阵嘛是民主化的时代。阮就咧想讲，若嘉庆君去拄着这个民主化的时代，会变甲安怎？因为正常拢是咧演清朝的时阵嘛，若是演今仔日会变做安怎？所以甲电视的媒介做一个结合，就电视演员敢若亲像观众共款咧看，阁想要甲伊加更多的剧情伫内底安尼。阮即届咧做的即出戏叫做英雄制造啦。阮就是咧讲吼，一个时代伊是可能需要一个英雄，但是到底是时代需要即个英雄，或者是即个英雄来创造一个时代？英雄呢通常拢是会透过即个革命透过起义来造成一个新的时代。我嘛要来探讨讲吼，即个英雄的形成伊到底是是毋是去互雕工加塑造出来的一个英雄，我们来探讨这件代志。搁再来呢，其实我感觉讲革命这件代志伫咧社会上，不管讲是社会革命，或者是政治革命，甚至是伫阮这个表演阮的戏剧革命拢是代代流传，会来讲一直拢是一个主要的一个变革的精神啦。以阮艺兴哥来讲，就是因为阮主要是以这个布袋戏、摇滚音乐剧的方式，但是这一届呢，阮又搁
拍破阮家己的即个表演形式，来做一个更较无共款的一个创作主要嘛是讲希望讲除了是一个戏剧革命以外，嘛是革阮家己的名，革阮家己布袋戏的名，希望讲会当行出布袋戏的一个无共款的可能性安尼。这出戏主要的是有一个说法叫解构啦，就是主要就是讲，咱刚好都把一个英雄公式化。但卡鲁斯讲英雄会当公式化，他一定要需要经过什么过程？比如讲，伊要经过一个比如讲伊要对一个书生变做一个武生，伊要启文从武比如讲伊一定会面对着感情的难关，面对着感情的难关的时候，英雄伊会做什么选择拄仔来呈现的这个段落，就是对感情这个主题了，伊做下手安尼。几出戏当中，应该会看到足侪英雄在这种我拄仔讲的公式化这件事情上面，我们叫标签呐，我们试着把它标签化出来之后，也当做一个翻转这样子。戏曲梦工厂将于8月30号到10月5号在台湾戏曲中心多功能厅演出6档作品，6种语言，每一出戏都是一场梦的革命，邀请观众一起走进剧场，用行动发现戏曲的无限可能。记者李希慧台北报道。新北市教育局最近宣布，未来将携手经济部智慧财产局、专利师公会及多所大专院校，共同启动专利新链计划，升级推动全国唯一以专利教育为核心的高中职创新课程政策。同学们热情地介绍自己的产品，从创意的发想到实践，如今这些成果都可以透过申请专利来保障学生的智慧财产权益。为了保护每位年轻发明者的辛苦成果，新北市教育局近日携手经济部智慧财产局、专利师公会及多所大专院校，宣布将共同启动专利新链计划，升级推动全国唯一以专利教育为核心的高中职创新课程政策，串联北北基桃4个县市，打造跨校共学的智慧财产教育协作网络。发布会上，除了展示多项学生专利作品外，也同时颁发全国首创专利教学种子教师证书，鼓励教师在智慧财产教学领域上专业深耕，为学生创造发明舞台。其中莺歌工商的老师徐轩就表示，很高兴参加这次的培训，相信未来带回去与学生分享讨论后，会让学生的创意跟想法更早被实现。就这一次其实还蛮荣幸可以参与这一次的种子教师的培训。那我自己其实是知道专利，但都是在大学时期。然后我觉得对于技高来说有点向下扎根。然后像我是设计类群的老师，然后我们学校也是工艺类别的那个科系，设计类群蛮多的。然后我们就是会结合到专题里面，因为我们都会在不同领域跟学生在讨论专题的时候，就将这个专利的概念带入。那我其实还蛮开心的，就是这一次透过研习完之后，也学习到蛮多专业知识。那我们在跟学生讨论发想的时候，可以引导他们更多，然后可以让这个就是他们的一些创意跟想法，然后更早可以实现。对，我觉得是还蛮好的。而一向关注新北技职教育的议员洪家军也肯定新北首创的高中职创新课程政策，期待看到后续各城市之间的合作具体成果。家军其实我长期在关注有关于我们新北的各种的技职教育。那今天其实我非常非常肯定新北市有这样的一个做法。第一个，他在业界各个领域的一个发明的一个人才，包含产官学，甚至呢各个县市北北基桃，大家能够一起有一个共同目标来推动这些。而且刚刚从我们的一个成果发表，你可以看到刚刚所呈现的在其中有一块让我印象深刻，就是现在的长照议题，事实上真的很需要各个领域大家能够对于这样的一个需求来给予关注，不只是政府部门。那今天如果说从我们的学校的技职教育，一直到产业界，甚至很多的一个发明这样的一个专业的人士跟协会，共同这样的一个平台，能够持续来做向前的一个推动，我觉得可以共同解决很多社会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平台，还有这样的一个做法，真的是令人期待。那也期待后续有各个县市的一个合作的一个具体成果。新北市教育局表示，未来将持续与经济部及产官学界合作，拓展专利教育规模与深度，增加国际链结与产学接轨，协助学生以创意为起点，以专利为跳板，发展具全球竞争力的创新能力。记者肖世龙新北采访报道。
以上就这周的中嘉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